Hello, how are you? 晚安。早安。哦。大家好。今天是准备放假的一天，这么早就想睡，应该说我刚睡醒啊。我八点要直播啊，然后就理所当然的睡到了8:50。哎，这是很大的失误哈。哎呀呀，今天要干嘛呢？我刚啊，又打哈欠。今天有想到很多事情可以做，但是我睡一个觉就忘了，什么都忘了。感觉这好像很多事情可以跟你们分享。想一下，好。什么？哦，先讲就是看起来比较劲爆的东西，就是我今天下午去吃东西的时候，我在像那种咖啡厅的地方吃饭，然后我就放一台笔电在前面，就是打个字或看个动漫这样子，就看到就视野的左上方有一个很大块的黑影，想说这黑影看起来是什么。油漆没涂好吗？什么的？结果那个黑影在动，而且那个大块图案不是蟑螂，绝对也不是什么壁虎之类的，是老鼠，在天花板的那个什么铁架上面，吓死我了！那就这样子从我视野的右边，然后爬那个细细的那个用飞的，然后跑到了我视野的右边，然后就不见了。然后就这样看了2分钟，然后它在哪里？老鼠在哪里呢？然后就找不到老鼠，就继续看我的动漫了。我觉得老鼠比动漫还要好看，动漫要哭了。然后过一阵子是想说，好想再看一下老鼠还在不在啊。然后就视野又往右边右上角飘，然后它在那边就是看大家吃饭，大家都没有发现它。我的天哪！然后这样子从我视野的右边跑那种细的梗，那种小铁架，然后又跑到了左边，然后又不见了。那间咖啡厅我真的很喜欢，就是环境好又便宜又好吃，但是我真的是吓到了老鼠的部分。Hello Liam， 谢谢送了 Popcat。Hello 庆 ，Hello 暗红，就跟大家讲一下为什么现在直播，因为我接打哈欠，我8点要直播，我理所当然的闹钟调到了8:50，有时候真的会这样哎，很尴尬哎，知道今天早班，然后闹钟调8:50还是什么的。不过目前我觉得我现在大学生活起床状况非常的优秀，都有就是准时到校。现在要实体上课了，那些早九早八已经没有什么问题了。最近都超早睡，超级早睡，12点以前就睡了那种。我的天哪，我简直是脱胎换骨。谢谢执法方法送一个小卷游戏，小卷游戏听起来像什么游戏哈？亲 ，Hello， 上班每天都早八，哇，哇，哈哈，哇，哇，还有夜班，哇，那算啥？夜班算是晚八吧？是吧？还是晚几？不过就夜班真的很辛苦，夜班就是
我是睡过那种时差很不正常的时候，我觉得就算是五点起来，五点睡，就是也基本上已经是天亮还是什么六点七点睡，就是算是夜班的生活，真是撑很难撑过去，就是黑夜的时间，就是忍不住想要睡觉，真的是很累。Hello， 柯南子，谢送了枫叶，思源谢送了十月守护徽章，有游戏韩剧超红，我知道啊，我知道，我看了一下，赢得有456亿韩元，而且我觉得那个男主角长得像我爸，有够像的，只是脸比较长一点，你头发比较多一点，然后有一点下巴，他笑起来那张那个就是那个菱形那张。那什么，就是像入狱照那张照片，长得真的有个像我爸，笑起来我给他，我找了我爸的照片，我爸照片很少，就那几张，就随便找随便像哎、欸，可是不能，可惜真的不能给你们看，但是真的很想给你们看，太像了。对，像我爸，那个眼角很下垂，就是很细长。那你看我眼角是往下的，就是遗传到我爸，然后就是那个下眼角，对，还有你还有爸爸活到最后，对啊，是非常庆幸活到最后啊，但为什么有456亿韩元不说呢？你觉得他长得像老一点的李光洙？我真是对不起哦，我真的没有，我不知道大部分的韩星的名字，我大概只知道孔刘，叫什么名字我就看，但是不可以跟你讲啊。还有几个女团的那种队长啊之类的，或是要跟我讲那种比较常见的名字，或是他演过什么戏，我都会知道。不如做个交易，不需要看爸爸照片，看爵哥素颜照片就行了，这好像不太一样。干嘛？啊？什么东西？演员的名字？哦，等下我不知道演员的名字哎。不然你打鱿鱼游戏，入狱照这样会有吗？鱿鱼游戏男主角齐勋哦。嗯，李什么？李什么？在，多少 Coco 能换素颜照？这个要请问素颜照持有的本人。我觉得你爸应该会杀了所有人独活，什么意思？他看起来像这种吗？应该是不至于吧。我爸感觉没什么胆哦，开始乱造谣，反正他绝对不会看直播哦。综艺 Running Man 的高个子，好，我还是不知道是谁哦，就是如此的不了解。真的长得，那你们就想象我爸长怎样就好了，就是想象一个男主角，就是在剧中里面这样子，有点年纪哦，要有一点年纪，然后长长脸。直接压缩成圆形，多少 Coco 可以换到爸爸化妆照？我还是有放好不好 ？IG 就有了 ，IG 比较中段以前的，应该都有吧？啊，不是啊，我最近 po 那张什么落雨松那些都有化妆。李正仔，对，李正仔那位，进入生存游戏。生存游戏人都会变吧，我觉得我一定会，就是为了自己活，然后就是用尽所有办法，但是不好说是什么办法，我觉得可能就像是眼镜仔那个吧，我觉得我是像眼镜仔那个，就是不会亲自，可能到后期可能会亲自，可是一开始就是还会就是先要有结交朋友。那法爸很帅，还留胡子，是有留胡子，可是。帅吗？就是脸很圆，圆形 circle 你知道吗？365度这样子脸。那个李正仔他的脸是这样子，大概，
巴是这样，然后这边有胡子，一点胡子，然后喜欢戴这种帽子，类似这种帽子，然后呢，五官差不多像这样，然后再小一点点，各小一点点。眼睛虽然说眼型是长那样子，可是还是有再小一点，就差不多蛮像的啦。爸爸很高，爸爸180公分，所以我才算高。我多高哦？我算是，所以我才算高，什么意思？就是妈妈比较矮，妈156，然后我166，其实蛮中间的。但是如果我国中还是我以前有多睡觉的话，我可能会长得比较高一点，168之类的。我比较想，我好想170哦。可以不会突破我自己的基因吗？我想一下，而且这件事很恐怖，就是我发现我大学走路的时候，大部分的女生都比我就是跟我差不多高，然后还比我高，然后想说是现在年轻人的平均身高是发生什么事情吗？就是营养过剩还是怎样？而我去熊妹的高中，就是她第一天上学，我去想要接她下课这样子，然后去吃个饭，然后。就看到他们女生走出来一个，要么就是真的是有很矮，大概150出，然后要不然就是什么166，感16几，感觉是一个很平常的事情了。然后还有一个走那种什么168、167、170啊，然后那种什么的。那小时候被说高那种感觉已经没了嘛，就是你现在就是个普通的，你可能是身材比例好，但你绝对不会是到高那种感觉。好恐怖！我是怎样？我们是要朝恐龙的方向发展吗？就那个时代的那个树啊，然后昆虫啊，爬虫来都超高，氧含量超高，所以动物都变超大这样子。可是我们现在氧含量有变高吗？我们现在感觉是，我不知道哎，氧含量，就不好睡觉。对啊，我就还好，那时候以国中生来说。不会到太晚睡，但是你绝对不会是早睡。我觉得，我忘记我那时候在睡什么睡了，睡什么样子了。现在青少年真的很高。然后大学男生们也看起来都像成年人，就是太高了吧，一堆那种又高又快又壮的那种，有够夸张高。然后跟你们说，我现在室友。我现在大学新室友、哦、他们人都很好，他们超好笑。我们昨天一起看直播，一起这边大笑，然后想要订咸酥鸡。然后那个时候觉得已经有够晚的时候，那个时候是10点，晚上10点就已经觉得是不是已经2点了，体感2点。然后大家看直播，然后想订咸酥鸡，就直播就没了，我们就各自去睡觉了这样子。好，然后，我的室友。我是第三矮的，另外一个跟我差不多高，只是她是个可可爱爱的，有点胖胖的女生这样子，所以我看起来会高很多，但其实我们好像没有差很多身高。我的天哪，一个170几吧，打排球的女生170几，然后一个是168左右，比我高一点，然后。我166，然后那个女生160几，哇，我们平均166哎、欸，我们宿舍平均身高166，然后我上学年的室友有两个也是比我还要高，我的天哪、啊！然后那时候我上学期的室友有一个搬走，或者我是全寝最矮，能想象吗？我是全寝最矮，因为这种东西实在是很常见，就是这么高的女生。我在宿舍组最高的出去排不到前面，对，
就我以为我在这个团里面算是身高偏中上的一流战队之类的。哎、欸，没有哎、欸，我觉得是我眼中里面没有那些比较矮的女生吗？为什么那些女生都这么高啊？以平均上来说，算多很多。Hello， 郑雨薇，请跟我换身高。我第一句话就讲这个。原来这个是杰哥在七八点狂睡的原因。你说长高吗？没有啊，没有长高。他只有长，哎、欸，不是一起看我直播，一起看别的直播。大家不要买啊！哎，矮的不在范，这些范围又太矮了，太失礼了吧？然后，下次练习，然后就看，哎，瑞婷在哪里？瑞婷呢？这样子，超坏，我就被他杀死。有吗？你不一样啊，他不会杀你，他会杀了我。是看什么直播？不好说，岩上的东西。Hello， 郑伟，郑伟是不见了。对，是我说的。Hello， 坤坤，男生长了150也不少，真的很夸张哎，而且不高不止高，然后那什么肩膀也很宽，就不会像是那种你把一个这样的形体然后抽长，它是这样子变高的，很可怕哎，营养过剩是不是？而且也没有。不对，有些是学长，有些可能也是学弟或是同届的，都很高，都有很高，都可以长到很高，这很夸张，男生怎么可以长这么高啊？好羡慕哦，高的人都高的人不驼背很难看到矮的，真的，熊妹应该是这样吧，就跟人家讲话都要这样子，所以就会驼背。我也会啊，我有时候也会，但是我觉得不是因为太高，我是在滑手机，因为我很懒。欸，不过最近我走路比较不会那么驼，我会想要有意识，就是会停一点。我最近看到没有任何一个大学生的背没有凸一块这个，哦，那手掉了一下。再跟大家说，我体育课学网球啊，那我现在右手直接废掉，因为我昨天上体育课，然后打连续一个小时的那种基础挥拍，或者基础那种像是拿桌球在那边打那个球，叫哒哒哒哒哒那种，然后换成网球，然后正拍是往上50，然后反拍50。哦，这样子都算，然后正反这样50，然后还有对正对地反的对地，然后用拍框这样子打球，20，我的妈超重，超级重。然后呢，还有这样子，比羽球拍重很多。羽球拍就是随便挥，我没有一天感到这里是特别酸，都是全身在酸。但网球就是因为没有，可能也是在因为练基础跟我关系，所以就只有自己在酸啊。因为我之前打网球，我觉得没有羽球那么累，就是羽球瞬间出力的那个力道比较强，我觉得就这样，那个的瞬间比整个网球蓄力这样子的感觉还要强很多。但是因为网球拍比较重，所以很短时间内会感觉到那个网球的酸痛。脑中浮现升学版法法打网球的样子。等一下，哎、欸，我穿的超帅，而且后面，而且就是
大学的体育课一定都是那种会上的人 会玩的人跟不会打不会玩的人 都有嘛，然后我是属于会打的，然后就是后面有传来很明显那种你好厉害哦的那种眼光。体育课哎，什么课都蛮很认真，我这学期真的是被我自己认真到，我吓到，我太认真了。 Hello 季风亮啊，还有不止哦，然后还有他还教我们就是那种抛起来然后怎么样这样子接球，然后球不会就这样弹走这样子，就自己没有什么要练的，但是很还是很酸啊。然后控球就是这样，球这样子在你的左右手之间来回这样子，然后不要太大力球喷走，这样要控制小小力道，可能就是那种在很近临近网子的地方就可以吊小吊球之类的。然后还有什么哎，超扯的，还有那个这样往上拍这样子，这样然后用拍框往上，就拿菜刀这样子，拿网球拍片拿直的，然后直的这样子打，这样噔噔噔，然后打个九下就好。我真的打到九下哎，我超酷的，我觉得视差超大，手眼超不协调，可是我打到九下，我真的觉得为什么我徒手这样子碰到的东西跟我拿拍子这样子打的东西，我拿拍子就很准，所以我用手就是挥不到。 Hello， 好羡慕大二还有体育课。大二什么大二还一定要大二一定要选啊，因为大二还有两次就是必修领学分要的体育课要选，没选到就是大三大四再选。你去剪头发哦，好，一股剪头发味。你们体育课只有大一哦，我们是大一两个，然后大二两个。我在看人家化妆，为什么不想做主人？人家化妆味道，然后你就说你去剪头发。不是，我说我闻到有那个剪头发味。有。你是看 4D 哦，你手机有这功能哦。我想说，我手机怎么这么厉害？好像很帅的姿势，什么意思？哪个部分？没有学大二没有学上体育课的人，就会觉得说，好羡慕，就是好羡慕体育课只有大一有的学校，就是制度不同的部分。需要体适的，我爸我没有去问体适人的同朋友在干嘛哎。目前我朋友有，我天啊，是开始卡了吗？就是我的朋友有选到就是保龄球，有两个选到保龄球，但是听说超级没有人，就是不是想象中那种很快乐可以打保龄球的那种东西。你一天你每次上课还要再缴130块，然后去搭车去别的场馆。练球，然后都是一直在纠正一些姿势的东西，就是一步两步，然后抛这样子之类的。做完操之后都自由时间，这老师是什么薪水小偷？我真觉得我选到的课，我的选课的那个运气很差，就是要么选到那种很烂的课，就是超级没有，就是听标题还不错的课，但进去就是一个烂到不行的课。没有学到任何东西，然后老师还很上课很，好像就是他怎么可以当老，会怀疑他怎么可以当老师的那种老师。我的通识都目前只有学到这种的，然后就看别人的通识看起来好像很难，但是其实老师超好，然后又有趣，怎样，我就觉得我每次查那个资料都是假的，这应该是别人的标准跟我标准不太一样。我这次我选体育课选的好的，我真的是哇哦，把所有的运好运都放在这了，是不是？我的体育老师就是前面讲解很详细，然后也是很注重安全，所以因为我们体育课是几乎是中午在上体育课，所以就是老师说如果太热会怕中暑啊，这样你可以去旁边的阴凉的地方休息。然后不会强迫你们一定要打球，然后不会打的就是关于成绩的部分也不会刁钻，因为有些他知道网球真的很难打，
因为他自己是可能教练知道女生很多发不过网啊干嘛的，所以就是不用太就是担心自己成绩的部分这样子，然后会点名，但是点名没有什么太难的这样子。你姐体育课是飞盘，很酷欸，体育课飞盘，飞盘很好玩欸，就是飞盘很累，你要抢啊，你要干嘛那些，像就是用飞盘当用飞盘踢足球这样子。我会飞盘也蛮厉害的，就感觉就是很远啊，就用一个丢一个很大力，然后飞超歪，然后最后还是会到那个人手上。飞盘真的很好玩。你大学还差点因为体育课延毕，我很怕我为了通识课延毕，因为大一有一个通识课就是教历史与文化，这个东西就是这个学群嘛还是什么，然后一定你这一整个大学你想要选到一堂这种课，但是我没有选到，我大一没有选到，然后我大二要选课的时候他直接从我的列表中消失，所以他是大一才可以选，但是我那时候学长姐跟我说，那你大一要选那个历史与文化哦，尽量选到，因为大一比较容易上。我完全没有感受到这件事情，然后我以为他说的比较容易上是之后还会有，但之后就没有了耶。然后大四如果再不开，那我真的是要延毕，为了一堂通识课延毕也太烂了吧，太过分了吧。然后就觉得为什么不大二不给大二一点机会呢？哎，他好像要手动去加钱，可是不一定加钱得到。大四可能老师会比较容易让你加钱吧。他是很紧张的，你如果就是为了一堂通识，然后就什么其他科可能假设没有被当太多这样子，然后为了一堂通识课，然后这边焦急说，等一下会不会没有选到，会不会直接毕不了业啊这样，我的天，飞盘是没有裁判的运动哦，还是那是体育课老师自己带的一个课，应该是我高中体育课老师自己编的运动项目，可是还蛮好玩的，很累，就很像足球，然后很多规则这样子。如果运动课、体育课是魁地奇的话，那我要每天上课前吃晕车药，同时课当毕业门槛，我觉得这比任何都还难过，因为如果你选上了，那你就是有机会，就是你再怎么拼一下，会老师给你好一点，加个分之类的，你就会过嘛。但是通识课这种东西没选到就是零几率，不会给你过，一定至少要选上吧。因为通识课基本上都很好过啊，不要遇到一些奇怪的老师就好。很担心欸，什么课只要拼一下基本上都可以过啦，理想的情况下。但我觉得我生化应该是完蛋了。我上次不是在读生化嘛，然后最后老师只考三题，然后要有15个要写，我只会大概6个，啊没有5题15个，就是全名、简称跟那个，太难了啦，真的是太夸张难了啦，是的，我太难了。哎呀，基本上是第一堂课没教，然后叫我们预习，然后隔下次就要考了，所以没教的情况下真的是很痛苦，没有任何技巧，什么都没有。然后第二次就是上课的时候要考试了嘛，然后在那堂考试之前才在开始教，然后就教完就说要考试咯这样子。哪里？从哪里开始看？有了，送一锅。哦。哼，好可爱啊，马路。好可爱啊，马路。我觉得大学有种压力，就是好本来是好朋友的压力，就是我根本就不想去吃那些饭，然后又贵死了。
那说，哎、欸，那我们紫薯聚要不要一起？可是紫薯聚就是要再约自己家族上面的人。可是如果跟我好朋友的话，就不能约，因为太多人了，七个人，然后再加各自自己的紫薯，至少十四个人，太难了。然后，所以我变成就是要约两次，如果答应的话。所以目前找不到好像样的餐厅，因为太多人了。嗯，然后。就要帮人庆生，然后他们想要去吃那种什么500块的东西，然后开什么玩笑，自己又没有对自己那么好。哎呦，好不想花钱哦！我不想跟他们，就是他们其实不去，他们也不会觉得怎么样，但是就是有一种，好想参与哦，可是不想花钱，可以去便宜一点的地方吗？可是找不到。他们怎么有办法可以花大学生可以花这么多钱呢、啊？我的天哪、啊！哈？什么东西？没有猫咪。怎样？我没有猫咪。猫咪很重要。就请一次啊！不是，等一下。紫薯的话，我可能会，紫薯的话可能会请上面的所有学长姐，就是可能一起分摊，或是我请。但是跟朋友的话，我不想，因为我们有七个好朋友嘛，七个好朋友加我七个，然后。代表说其他六个人，然后他们生日的时候就是有吃要吃六次，代表说要多吃六次大餐，然后我们还要分摊他掉他的钱。因为我自己觉得说去吃那种100块小火锅，然后聊得很开心就好，我生日可以这样过。但是，好，我不知道哎，他们对于便宜的概念是不太一样啊。家族的群组，我进去传一张贴图，我就直接退群。哈，我们可能没有这么没有人情味啊，就还是就是这样的。大餐多少钱？目前知道是同吃，他们要吃什么吃到饱、哦、还干嘛的？然后400多，然后请客加500多，然后我会拒绝，因为我不想花这么多钱，我没有想要花这么多钱吃饭。台北的便宜，当然跟台东不太一样啊。其实，在餐厅的部分没有差太多。餐厅部分应该没有差太多，但是这是钱花了的话，那就是要好吃。但是我觉得500块的东西，我会拿去吃排餐，不会去吃 buffet。这 buffet 还好，吃不多，现在吃不多啦。跟大家报告，刚才高人觉得在打哈欠，然后打了超好多秒，三秒而已，偏久，500多好像也还好，就不想花这个钱了、啊，就觉得说庆生这么多，我们这样总共七个人400多，439块，乘以七，才3000多块，是七个人439块，开什么玩笑，当一个人啊。赚啊、那我去吃那种好吃高级火锅啊！好不想去哦，我不知道。然后十月我超忙的，十月超忙的，忙到连个人月生日都不能陪我。对，我那天刚好是整个学期课最满的一天，因为我那天导师时间刚好就是那种朋友聚餐那边吃一次就好，我也觉得吃便宜一点就好，大学附近那么多便宜好吃的东西。但是吃紫薯聚的话，我可以愿意吃好一点，不太一样，因为性质不太一样。这个是欢迎你入团那种感觉，那种欢迎餐，跟我们可以再吃三次的那种餐不太一样。忘记我要讲什么糟了。
跟你们说超好笑，那个我们在那边在抽紫薯的时候，是学弟妹加我们，然后我们就要自己去，我们看我们的那个LINE有没有被加到啊，这样子，因为我们的那个抽签的签上面有写我们自己LINE的 ID， 然后我就发现好像有太多人加我LINE ID 了，就是那种什么诈骗集团的还是什么，我实在是分不清楚，因为他们照片不放自己的脸，学妹我加到真的学妹的那个LINE 也不是自己的脸，那也不是全名，然后我也找不到他在哪里。那我还加到一个别的学校刚好在抽紫薯的人，超好笑的。我加，因为他用电话号码加我那个，然后是在排名那个列表蛮上面，想说会不会是他，然后看起来是。在干嘛的？就跟他说不好意思，他说哦，那你是什么数位媒体游戏组吗？然后说不是啊，我不是啊，我们好像不同学校哦。然后拜拜，然后就把他删掉。哎，你可以认一个学妹，学弟，他是学弟。再认一个学弟，真的很酷哎，外校的。这是缘分。而且我好像知道是哪个大学，因为那个什么游戏组好像就只有那个大学有。那他们也知道。没差啊，这里是什么？好像世新吧，还是什么？你可以去看一下简章。我记得世新大学有个游戏组，不是抽钥匙吗？为什么抽钥匙？我没有钥匙给他抽。超好笑，就可以加外校了。然后好像还在也在抽紫薯，真的太酷了。文卡真是糟了，才播37分钟，我已经1个小时了。大家好，这是实验跑，我完全有路径。想吃布丁，好像没有吃菜，我天哪，想吃菜。我今天。今天吃的寿司，两只。他今天吃午餐吃的 seven， 因为课超满，今天满堂，然后。为什么停呢？因为他有好吃。抽钥匙，这样第一次家具就能带出去。那我是要开房子出去，是不是？我没有车，我的台东小破脚踏车也没有，也没办法载人。学长没有这样子啊，是我怀疑我学长是 gay， 但是他也没有这样子啊。快乐，放假了呀、啊！放假了耶！好快乐，放假了耶！那什么，国庆哎，好快乐哦！而且还真的是放假哎，没有要陪，没有什么跳什么舞的。礼拜日是没事啊，完全没事，完全没事。你每天都要吃饭。就是他们自己选一样东西出来抽，但不一定是钥匙。大家跟天花板聊个天哈，我要喝水。我也想喝水。你是要去买？
可能八九十。去啊！那我这样子连续三天都有事情。不然你想怎样？我每天都有事情，怎么样？哇！小美呢？我现在是很卡、啊，可是他看起来没有写很卡、啊。我现在可以删除暂存吗？哈？不行啊，出去只会更卡，外面网络更不好了。应该是用自己的网络，我不知道，感觉播到一个手机热到一个程度，它就会一直卡。可是之前放冰袋也没有用。可是而且它这一次显示网络是 OK 的、哦，是绿色的、哦。最近都这样，就是网络显示 OK， 然后手机也没有通知你说会卡、哦、这样子，然后你们就很卡。这是就是两都不通知的，是不是？要换手机试试，不行啊！我现在播42分钟，不能换手机啊！换手机等于白没有播。换手机等于我要贡献手机。对。Yeah. 我不要啊！这样。以后直播，以后直播，那以后都靠你的手机啊。Hello， 阿福。好可爱哟！有看到，我想要传给你，忘记了。可是我觉得我有看过有另外一个更可爱的。我最近住大学宿舍啊，然后。我发现我东西少好多，就是我带这次带去的东西很少，但是我过得很好，就是没有什么物，就是东西少的问题。我抓到精髓了，是不是？很可爱。超白的。这是什么看起来画起来超容易的东西？好可爱的。谢谢阿福送了枫叶。我新室友知道我偶像的身份吗？我不知道哎、欸，我知道他们两个都很猛，一个双主修，然后大一每天都早八，然后另一个是那个系很厉害，然后他好像也考虑要去辅系还是干嘛的，一个知道，一个是我朋友他知道，另我不知道他们知不知道了，只是他们知道我六日都不会住在那边。要好上进，对我们就是宿舍之耻，我跟我朋友的宿舍之耻，那边就是其实也好像没有很耻，就是我觉得我很认真啊，但是就是觉得哦，我好废啊，我废到不行那种感觉，他们太强了。佩服我吗？我觉得这学期我没有像大一这么恐慌啊，就是觉得没有一科，就是大一的科目都很简单，但是我会恐慌。可是我大二是这样子，大二是科目很难，我自己没有那么恐慌了。我的天哪，我是不是要完蛋了？大二有两科都很超难，可是其他都很简单，其他我都把我就是都稳过这样子。可是那两科过，觉得过不了都是三学分。生化是上一个人很好的老师干嘛？上一个人很好的老师好像走，就是可以把20分加到60分那种的。据学长姐说，就是但还是要认真啊，老师会看你上课表现是干嘛的。然后
现在那个老师走，然后换三个就是严肃来一个爆的，一板一眼，然后还有什么，是一板一眼的老师，一边上学一边当偶像，还好，我最近觉得这个还好，不要卡到这种，不要公司不要把事情排到我那种重要的考试就好。但是也很麻烦的事情就是我们重要考试一直在变，就是你老师没有协调好说。就是我们段考到什么时候考啊？然后就有一大堆撞科老师，就是什么11月17号星期三，那有三科要考试，这样说屁啊，怎么可能？都同一个时段，还有那种用那种正课时间考试，用那种什么其他课正课时间考试，那也不太可能。所以大学自己这边还没有协调好，也没办法跟公司协调，所以我觉得有点恐慌哈，小恐慌。我也很气啊，学校事情也超多啊，直属局全部都排不进去。但是不是只有我自己，就是大家的事情怎么都这么多？十月是什么黄金工作周？还好吧，十二月感觉超多啊，十二月感觉像什么圣诞节。十二月最后一天会放假。为什么？过大年。不会是一月一号。笨哦！我天哪，小坤这什么时候放过假？你自己在放假是不是？一天考三科还好吧？不是，那重点是那三科它不同堂，我也是没有关系。重点是它是卡在同一堂中午，我们中午午休的时候要考试，不合理耶。我觉得开学的、放假放太久了，开学就好想有一整天没事哦、喔。因为第六日是换公司有事啊。进去因为网络更差，居然不是在课堂上考，我不知道老师有这个习惯吧，很习惯，就是虽然说上课叫我们自习，就是考前一周自习，然后找另外找时间考，但我不知道这个意义在哪啦。那我们就是跟资讯超不，老师之间资讯不流通，跟我们也不太流通。隔壁是昨天开心吃完蛋糕，今天开心吃舒服的人了，应该是哦，可能吧，我不知道吃了什么，没有不健康东西，太不健康了啦！你真是赶紧早早去洗身。你呀、啊？我没吃到。那你还是吃些蛋糕啊，然后不均衡这样子。我不是每天在吃。基本上是了吧。有啊，是什么？最好是啦，还好意思哦、喔！你昨天盛蛋糕给我看，昨天才吃哎！昨天他们说还吃是很久之前哎、欸。你一定会去洗肾。你才会洗肾啦，每天在吃盐卡。才没有，没给我造谣，多久没吃了？应该是一个月以上那种没吃、欸。蛋糕也一个月以上啊。你屁呀，一个月没吃。哪有？啊，高血压痛不是没有原因的。压下对我。大家吃蛋糕什么喜事？是代谢问题，还是太多糖的东西？高糖、精致糖。还没有。很好笑吗？很咸吗？它甜也会啊，就是那种早餐只是面包啊、蛋糕那种人最容易了。
等十月升血就知道九哥胖不胖了。应该差不多啦，就是看起来没有到，就是会突然间胖很多，就差不多长这样子。糖尿病患者，对，肾啊、眼睛啊都不太好，你就再也不能看帅哥了。对，糖尿病，然后如果失明啊，就再也不能看帅哥了。哦，好笑。天会糖尿病会啊，不行，我现在最害怕就是洗肾，就是如果老年不幸洗肾，拜托不要给我洗，让我静静的死去，我真的不想要洗肾。洗肾超可怕啊，上课看一些洗肾的影片啊，然后那些原理啊，都恶心死了。他要看也是看正太吧，一样就是要用看的啊。都剪头发看起来一脸嫉妒，谁看起来一脸嫉妒？我老实说，说不定可以换肾了。还好我不想要那种病久病，然后拖很久，然后那种很怎么讲？就是很折磨的一段过程，那种几年、几十年那种，你像想要突然间，然后就死了那种。对，我剪头发了，姐讲几次，用猪舌去换是这样子吗？是有时候匹配性蛮高的，但是那什么，不是3D 炼印，三 D 炼印不是也有机会吗？有机会吗？肾可以吗？器官我不知道可不可以，但是。骨骼啊，还是什么的，应该可以。不知道。你以为木头？对对，因为就是器材只是木头什么的吗？它可以用。对不起。对，最好是睡一睡就走那种最好，真的。太辛苦了。可是会不会就是没有什么都没有个交代，就有。遗留了一点遗憾呢、啊，就是，对那种，突然间走了，然后想做的事情还没，这、就是一定的啦，这样子，但是就是怎么样，如果你预知就知道你可能两个礼拜后会死，可能你挨末了这样子，然后你不想接受自觉，就这样静静的这样子，然后就可以安排一些事情，然后你。写个遗书啊，什么东西有个交代之类的，想跟谁说一下什么话、啊，之前没有好好讲开的啊，还是什么的，什么之类那种的。如果突然死了的话，就不能做这些事情了。睡一睡就走，到底会经历什么？不知道啊，我也很好奇。可是至少痛苦的时间一定不会比那个插管的人还要长啊，应该啊。头发怎么越剪越帅啊？谢谢。其实是个时期啊，就突然剪很短，然后再留长，剪很短再留长，这样子舒服。战力满点，真的，最近实在是没有办法哎、欸。有可能是睡几十年像主人，不行，要走，睡一睡不可以，就是再给你拖着拖，不行嘞、欸，然后也没有死这样子，就是睡然后就掰。没了，这样子太 OK 了，还接受，植物人是太惨了，想要也不知道那死，不知道会不会有什么进展，火爆浪子也没那么夸张吧，会那么很冲啊，讲话冲而已，这样。我去一趟大学就过敏变严重了。
好欸，他通知我网络不好了，真的是哇哦。看水瓶换一边，我用水瓶在降温，水冷式，另类水冷式。今天我在看那个 Dr. Stone 那个什么新世纪，好好看哦，好厉害哦。以前我还会暂停慢慢想原理，现在就算了，就这样子看过去吧。这太扯了，他们怎么会这么扯？好赞哦！千空，我以前觉得千空好吵，就是新世纪那个男主角，很像头一样冲的那个，很吵，然后很秋这样子。可我现在觉得他超帅，他好像没有这么讨人厌的。张小凡的手机几岁了？我想一下，六年前吧，六岁。这款手机刚出的时候，是什么 i7 Plus？ 不要跟真不认真啦，就是元素量，元素是可能是对的，但是那个量，我觉得它不太可能这样子萃取精准，然后做出这么多精准的东西。是说那个化石老阿公很厉害，好喜欢那个老阿公哦。卡卡酷。该换了啦，不想哎，就是等着太换的时候，就是怎么讲？我又不是手机的问题，是浪的问题呀、啊。就是用什么其他东西也没有什么，就是出现什么像是 bug 啊，还是那种过热直接闪退什么，其他东西用的很好，就是像就是那种游戏很高性能的、高效能的游戏都还算跑得不错。唯独浪真的是不行，可能要有谁要换手机才会想跟他买嘛，只会想买二手机。手机的年纪跟猫狗一样，一岁等于几十岁，六十几岁，好快啊、哦！手机为什么这么快坏啦？我还有穿家里的圣诞 T， 有啊，我有穿啊，速拍了几张。每次练习的时候，然后佳丽就拿过来，这样子，该换平台了吧？我不知道，还是直播都这样吗？还是只有这一款是这样子，卡成这样？地址二势力什么二势力？那时候那什么，他拿给林杰，地址要拿给林杰穿的时候，然后地址就说：“我想过你一定不会，你一定会拒绝。”说：“我不要。”他就说：“我不要啊，为什么要穿？”这样子，蛮像林杰会讲的话，应该收一下广告费，不用这样子对待我们自己的组员吧。下一次见到他们会什么时候？明天？明天吗？好像是明天，或是下礼拜。我想要星期一放假，我真的开心无比，因为星期一有生化，好开心，不用上生化。不用啊，我们不用练习啊，就是完全放假这样，所以我超开心。我标题今天直接写一个放假，我新生单体也叫栗子宣传一下，可以啊，可以，等价交换嘛，等价交换一下。干嘛？你买了、哦，我跟大家介绍一下，他叫做萨克。
他超可爱的，越看越可爱。很小的时候就有了，好像我大班的时候好像就有了，没记错的话。你都穿这么短的裤子，刚刚是有看到是不是？啪啦，他手还可以动，嘿，他很优质耶，我忘记他哪来的，好像是什么，啊？我真忘记他哪来的了。对啊，这是我的，爸爸给我的，还是我从爸爸那边扛来的，还是他给我的，忘记了。反正一直都在我这边。爸爸还有一个比较大一点的萨克，在他的电脑上面。然后以前去他家的时候。船的钢板，它就这样戳穿，然后还有那种水花从这样子射鱼雷下来，从萨克旁边飞过，然后又水这样子，是那种蓝色半透明，然后那种飞弹，然后钢板就一小块，然后是深蓝色的萨克这样子，兹卡克嘛，可是他说是萨克啊，萨克头是圆的，对不对？兹卡克，哇，我不知道，我记错了。爸爸今天出场率好高，就看到，刚好想到，他可以出场率，他这个出场率真的可以很高，像是他有看过我的圣诞贴，然后帮我出一些意见这样子。我看一下，他今天先播一个半，看一下明天。哦，好烫哦！我天哪，手机好烫哦，只作为网路用的手机。Hello，Hello， 狂奔蛙，爸爸感觉都会送你很多好玩的东东。对，毕竟是爸爸。现在不会了，以前他就是很有趣的人，兴趣我兴趣跟他就是完全重叠啊，宅到不行。要是你爸也这样就好了，羡慕啊，羡慕我吧，只能羡慕我了。我打开我的搜，就是 Safari， 然后一打开就是出现我在查梗图，老鼠，老鼠是在红什么啊？听起来很讨厌，可是就是不知道在红什么。哈利有知ってる？我，他啦，斯卡。他长得有点不太像欸，原来这是兹卡克哦，还是这是旧版的兹卡克，就是经典的是那个红色的嘛。那我查一下，萨克头是圆的，是不是？萨克啦，这是萨克，这比较像萨克，就是，可是我找不到他长得像这样的，这些萨克都好复杂哦。我知道的，我只知道反派就这两个而已。Gundam， 说 Gundam。お父さんの趣味，长得就像这样啊，就像就是头有头，这好小、哦。为什么你们萨克头都这么小？给我等一下。那爸爸以前就会跟我说，就是分，我不知道是在唬烂还是怎样，就是说，那什么，就是绿色就是步兵，然后蓝色就是水军这样子。Zaku， so Zaku， 蛮像的吧？爸爸真的宅啊，他也是，他有去参加什么各种那种阿宅大型聚会活动，然后他又是爸爸是学美术的，
就很厉害，然后他自己做一个啊，超想起来了，就是他跟他的宅朋友，然后一起用纸箱跟那个冰淇淋盒，他还为了买冰淇淋盒的底座，然后就是底冰淇淋桶，然后切开来，然后还要这个底盖，要做那个萨克前面的他这边胸甲的一些那个排气孔还什么的，他直接跟朋友直接拼完两桶冰淇淋这样子，就快吃，你快点吃，我要这个盖子，超酷的。然后，然后呢？他做了一个那种整个的这样子大小的，就可以把人套进去。然后还有他还有这个中间这个黑色，这也是用黑色的纱网子做，他整个超精致，因为爸爸美工嘛，就是他整区这边是完全视野清晰的。然后还有他的手，两只爪子，然后还可以操控这样子，用纸板跟什么各种宝丽龙的东西做，所以他很轻。不知道有没有照片呢？我的天哪，应该有吧。蓝色的萨克，超酷的，还原度超高，然后自己上漆这样子。爸爸有 cosplay 吗？爸爸应该没办法 cosplay 吧？爸爸是大叔哎、欸，那种宅大叔。怎样瞧不起大叔？我不是这一次，是我知道我爸长怎样，我也知道他的个性，他不是那种会 cosplay 的人，他喜欢搞怪。他之前，我小时候小学不是都会有那种，就是家长会有轮流，然后在那个早自习的时候，在后面当那种什么安亲爸爸妈妈之类的，然后我爸就去，然后就戴那个 Keroro 的头套，他自己做的，就那种布织布，然后剪一剪，然后中间那个黑色一样是沙子，所以他长得又很高，他就是个人形巨型 Keroro， 然后超恶心，就是头很小，然后身体很大这样子，然后彩度还很高，然后肚子很大颗，然后就这样坐在椅子上，然后瘫着，然后就一直很奇怪的 Keroro 在看你这样子。阿盖，头发满足我主角。是不会啦，不至于，他没有这个时间，他每天也是会回家的那种，好吗？再找找，我查一下，刚弹幕不流行，现在对于年轻人来说不流行。他的照片要找很久啊，找一下，因为我没有，那时候我没有手机啊，那时候是我小学三年级的时候。我以为他是萨克，好可爱啊！哦，然后那个那什么，就是爸爸做的那个很大可以穿戴的那个模型，萨克的模型，他真的是萨克，然后他就。在一个很大型的宅宅聚会，然后交换礼物换掉，换到一个看起来我觉得超级不值得的东西。我爸也觉得什么东西做出来就是要给人用啊，反正放在家里长灰尘，也就是怎样怎样的，就是当做一个没什么东西把它换出去了。然后哇，好哎、欸，很厉害哦。爸爸的手工手作能力真的是超酷的。可以穿戴，重点对，可以穿戴。可它就是真的是很废材的，就是很废物利用的东西。它不是用什么就是塑胶板那种很耐的东西，就是这种纸板啊，然后什么，就是当然不会做得很烂，就是但是很非常的很怎么讲，精致。还有那种排气扇的那种东西都做出来了，形体也没有什么走样歪一边之类的，就是很新血的东西。我就觉得想问他怎么会想把它换出去，我也很喜欢那个东西，然后。
他有什么关系啊？这样子。下次猜拳大会可以跟爸爸商量了。那我觉得他好像很喜欢做那种把脸盖住的东西，那好像不太行哦。他超可爱的啊！爸爸好像都喜欢反派，他正派他们好像没有，就是什么太多就是常见的那种，就是他真的是很了解欸。我以前都会去买那种我小时候大概是十年前吧，十几年前，然后都会买那种小扭蛋，一个30块，那时候扭蛋超便宜的，我好喜欢扭蛋哦，三十块，然后就是已经有上好色的那种涂料的那种小 Q 版模型，然后可以手跟头啊武器都有，还有翅膀可以拆下来互换这样子，然后以前就想要去抽一个很可爱的黄色的一个。好像是运输还是就是没有什么用的一个那种传输兵，就是很可爱，然后被我抽到了，然后爸爸就一直很爱带我去抽扭蛋，然后家里就一整排像啪那种小小一排这样子扭蛋，超可爱的。他工作的地方也是，他在上班的地方，然后桌子旁边就是这样一排满满满满，然后排满还有各种大只小只的钢蛋这样子。爸爸是真的宅，就是可能就是大家普遍上说的说的那种宅，不是像只看动漫或只看漫画，就是那种动漫界，然后漫画就是那种比较老派一点的宅。大家可以掀起来，头盔就好，好像也是哦。只是至于制作这种东西，它已经过10年了，它还会做吗？这我是比较好奇啊。我爸爸也是年纪很大哎，我天哪！我怎么打钢弹黄色这样子？就有一个好丑哦，天哪！就有一个长这样子，有两个那种小钩爪的东西，然后是一台黄色圆形，然后是像是坦克的东西，不是有它没有脚，它就是这样子一个东西，然后会有两根爪子在前面，然后眼睛是这样紫色的，奇怪的东西，它叫什么？增进感情是吗？很不太方便去他家啊，最近。那什么完全没办法。查它是什么欸，我的天哪，我画给你们看好了，我不知道你们这样子知不知道。长得就是黄色坦克爪子，对，大概是这个关键字。哦，我以为你知道，我想你是叫我查是不是？好，等我一下啊。被你我画超丑的，天哪，大概长这样，大概长这样，
还是我直接线上问爸爸，爸爸，我传张照片给你，那你知道这是什么吗？这样子。老夫封城数十年的钢弹图鉴要出场了吗？我的天哪、啊！阿穆罗夏，阿穆罗夏，阿穆罗夏瓦，南尼，南尼，南德斯卡。我查一下。不是耶，是老爸爸送了一个 pop cat。可以问一下我学校，那我问他，爸爸，你知道这是什么吗？还是这不是钢弹啊？我问一下。ありました。アムロレイ。アル、あよい。アル、あ、もうアムロ、アムロレイ。人の名前ですか？怎么查到了那个神奇宝贝？看爸爸会不会回。我还有时候是明天才，隔天才回，现在也是有点晚了。阿凯，跟你们分享酷东西，我钱包呢？就是刚刚觉得是在收东西的时候，然后我就从他那边抢了一堆钢弹卡。不知道是什么的，哈！你看，萨克超可爱的，我是为了这张萨克，然后全部都收起来了，哈哈。感觉可以给我爸，感觉他会留着，这是什么？十三哦。不知道，我这个白色的我都不知道是谁，我天哪，糟了！因为坏人比较有辨识度，好人那些白色太多，我真的看不懂。私は、どん、とてもどめが好きでした。我查一下。
这个。你查一下。好像有哦，这个，这个。真的反派比较好看，我真的觉得。Glaze Eyes， 哈？这个好像不是钢，是哎，它是钢弹哎，还在发光。Glaze Eyes， 我也不知道，钢弹也不是我年代，只是从小看很多。これはドン。ですか？为什么实体卡片？在问高云九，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有实体卡片。他还说东西找到，然后直接全收。他也不懂啊，我不知道他什么。高恩爵，你怎么会有这个？这些忘记了。Gundam Age 3， Gundam Age 3， Normal， 普通。钢弹版就是普通拿那个粉红色光剑的那个吧，它是正版吗？它在发光欸，它在发光欸，是正版吧？它可是它好可爱哦，不懂我的可爱。我真的喜欢反派。钢弹。Unicorn， Villains， Oh my god， 最经典就是这个样子吧。Come back。然后还有一个拿盾的，拿盾就是有一个红色盾，一个十字的，然后一个把这个机枪还是什么的。哎，我有这只的，这只我记得很清楚，就是有几款我记得很清楚，就是白色的，然后后面有个橘色大圈圈的那个，然后还有拿粉红色光剑的，跟拿一个红色盾牌，一个十字跟一个一把枪的那个，我记得很清楚。因为小时候那个扭三十块扭蛋里面都有这几个，然后。他手跟武器什么都可以拆下来，全部都可以解开，干嘛？我好不容易传出去，然后没有连到我。那你就连嘛。对，忘记我想了。然后有一次在收房间，我妈清我房间还干嘛？然后就全部的那个公仔收进一个盒子里，然后全部手脚都掉下来，我真的是。之后几年后拿出来看，我说：“哦，这什么灾，什么尸堆，我真是没办法组回去，太多了，有一堆手都可以相连，然后有一些手不太对称，可是又找不到它原本那个对称的那个在哪里。”哦，用那孔囊酱啊。之前还有一个出过，一个是全部黄金色的版本。我不知道，感觉嗡嗡就会喜欢这种东西，我不知道他有没有看过。妈妈，同学乱收东西也不算啊，不算乱收东西啊。哦，哇哦！
就戻ってた。谢谢小潘送的幸运四叶草。我打钢蛋30元扭蛋，可能就会有蛋30元扭蛋。这种怀念的，我天哪！这种小小的，这种很精致哎，这样才30块哎。以前扭蛋是这才是扭蛋呢、啊，现在贵必贵，而且涂鸦涂的不好嘛，也不能拆开。对，就这些东西，好怀念哦。然后之前还有抽过这个，这个很稀有，上面这个好像是坏人吧，看起来有点坏人一样，它超稀有的。还有这几个红色萨克，好像我这边好像很少萨，就是很少反派扭蛋啊。这样找应该就找到那个黄色坦克了。对啊，欸，上色很精致欸，就像这样子，每个上色都非常的那个精致，很漂亮欸，超可爱的，一尊一尊这样子。我是好喜欢小机器人，机器人小起来就很可爱，但是要小。哦，还有一个会喷翅膀，会喷那个亮亮的东西，那种，我全部都不知道名字，我真是不知道，完全不专业。喜欢钢蛋，哇，很可爱。单推飞翼钢弹零式特装，糟了，什么都不知道，我查一下。啊？飞翼钢弹零，你马上就有零式原型机吗？特装啊，特装。我找找，哦，很帅耶，白痴哦，这样子哦，太花俏了吧？还有这种的、哦，IG follow OK， 还有翅膀的那个嘛，哎，它很漂亮哎，白痴哦，它很漂亮哎，这是什么低画质？等一下。好像白背景比较容易看得到，是不是？你有机会可以看你 IG 最新贴文，里面有最新入手的飞翼，你是说这款吗？很酷欸，我记得爸爸的柜子底下有那种长灰尘，然后都没有在拼的那种，很大盒的，都是反派。红色的萨克吧，都是红色的萨克。爸爸是怎样喜欢萨克，是不是？然后一直都没有组装，就是不是那种小型的，就是那种正常大小的。Evanda 什么 Evan 八成是没看过，但是我可以查一下。马上就有了，这是什么啊？好酷哦！哦，伊娃，一直要想要去补，但是一直都忘记。新世纪福音诀，笑死！就是思雨很喜欢的那个啊，我没有。对，只有我爸在看，我没有在看。他之前有跟我讲解一大篇我实在是听不懂的东西，然后直接掉一个10分钟还20分钟讲解影片给我看，然后看完就大概知道。因为之前那个不是 LOL 啊，那叫什么神魔之塔有跟钢弹还是什么合作，那爸爸直接超快乐。然后还有跟那么什么
假面骑士吗？还是什么？就是那种很咸蛋超人，我不知道，好像是一样的东西吗？然后他就很开心的狂抽一波这样子，我是神魔大佬。博伊夫特别第八集出现的女主角有点像一个成员，你说举法那个吗？爸爸感觉很跟波乐聊得很开心，我不知道哎、欸，爸爸有点就是感觉像思想老旧的宅，就是现在出的都是一些烂东西那种感觉，感觉可以买一款 MG 给云爵组，他觉得可以搞很久。他感觉很会组装什么组装类型的那个什么拼图啊什么的，我找一下。他自己去买了，干嘛叫我买？怎么买 ？MG 看起来就是超级。我再给你们，你们那你应该会知道吧？这是什么东西？这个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吗？MG 弄起来很搞纲，你自己组的话四天算搞纲吗？还是你说四个全天，就是一直没日没夜一直狂组猛组，还是怎样？不是以前不是大组模型还要用那个胶吗？就是不是这样卡卡卡就好了，你要还要用涂胶这样子。表情符号。还蛮像的，如果出这个表情符号，我会非常的喜欢哦。好，我看这个卡片，我不知道这是什么卡牌游戏还是什么网络机台游戏之类的，这比较值钱，傻眼。可是它很妨碍视线，我过敏药吃吗？我没有过敏药。Glaze Eyeing EBAX2， 可是这样子也蛮看不太到，因为它很就是炫光吗？然后还有这种AGE3 Gundam AGE3 Normal， 跟三三十某个造型，我知道，好像有听你们讲过这个东西。背面有东西，背面有啊，背面是简略版，然后对，这个也是简略版，铁血。哦，路铁血喏，哦，路弗恩斯，然后还有这个斯沙喏，感觉很正版，对，就这两张有点，这两张是，哎，这三张材质很像。就是一张是亮面，一张是雾面，然后有点旧旧的感觉。Zaku 二 ，Zaku 二，它是铁血，反正假我这次看不出来。哦，柏林这次很酷哎，柏林。我没有看到一张，这个比较经典吧。就是，哎，我看错了吗？好，我看错了，不好意思。感觉能送他，如果他没有画，然后我想留着，他好可爱，我好喜欢这张，他就是这张卡。那个有一个长得没有什么兴趣了，这两个反派我要留着，另外三张随便。我先问我爸好了，但等他回，他应该就是明天才会回。我要打黄色坦克。
吉翁。好怀念哦，我的天哪哦，吼吼吼，好可爱哦，就是这个小时候的那些东西，30元扭蛋超多，爸爸转爆也是要有全套，就算有重复也就是一定要挤到全套。我记得他办公室旁边有这两尊，就是一个蓝色的萨克跟一个是萨克吗？那个什么啊？兹卡克，这个跟这个一两尊超可爱。这才是萨克，还有这种的，这个好像比较贵，我记得，这好像是一颗60块的。对，刚刚有三国志版本，但是我买过，我有一只赵云，可是它超劣质，超级劣质，就是它的关节超少，就是手关节，然后它是很缩干那种，抠抠抠那种里面空心的那种东西，它不是这种软软的那种材质，也没有什么组装。他就是前后胸跟背两块，然后夹住他自己的手，然后脚，然后完全就是全蓝色，应该要自己涂之类的。可是他的封面虽然做得很好看，壳也做就是纸盒是做得很好看，但是他里面做的超烂，我买过一次再也不买。所以我想说，不知道可能是那一款的，就是都这样，还是都这么的奇怪。对，我记得这个是一颗六十块，一球60块，然后重量比较重，像这个比较酷的这颗，它好像就是那个，对，之后都做得很精致，然后比较大只，没那么可爱，然后又变60块，就没有什么看起来变60块的那种感觉啊，就看起来差不多，只是变大变重而已，然后关节还变少，觉得没有那么的可爱。哎，我以前拿玩那种。加加酒啊，还是什么的？不是加酒吗？对，加酒。然后加酒跟加酒哪个才是那个小时候玩的那个东西？然后不可能。然后，还有这个超可爱的。我是拿钢弹玩的，应该没有到，不是到那种小朋友的那种加酒，就是那种会有谁跟谁自己一国，然后谁跟谁一国，然后在那噗噗噗噗噗这样子，然后是玩那种小小只钢弹，超可爱。大家就是刚刚觉得膝盖，我没有买啊，是爸爸买，我就是爸爸带我去转，然后重复的就我留着，然后新的还是怎样就爸爸那个留着，反正那时候我觉得没差，就是不会在意说是新的还是为什么把重复的给我，我要新的啊这种，我不会这样，就是很可爱这样子，然后就留着，然后就发现有转过三只。一样的，爸爸自己转过好几次，一样，一只背后有橘色的环的一个那个钢弹。小时候的扭蛋都是去收神奇宝贝，哎，我没有跟到神奇宝贝，这个倒是我没有跟到。哎呀，屁股好酸哦，换个姿势坐。然后他们的背后的样子也长得不太一样，然后我觉得之前都记得他们的背后长怎样，因为背后的东西也可以组装，也会掉，所以如果大家一起掉的话，那我真的是没办法组回去。噔噔噔噔，我也一大桶神奇宝贝，就在高中的时候被我爸拿去送亲戚小孩，哦，我的天哪，很心痛哎！还好没有出现过这种东西，要么就整箱，对，没有出现这种东西。我的零食柜都会被隔壁的亲戚小孩吃掉。不愧是高云爵。我还为了不让他们打开，就是用那个橡皮筋在上面绕超多圈。哎，自己不会打不开？不会啊。那他们也打得开吧？打得开。是在哭。我超生气的。是我的，哎、欸，好可爱。
你看，你看底下，他的腰呢？可恶啊！40元三只什么？是这种宝可梦？是什么？是公仔类型的吗？还是卡牌啊？还是什么？好怀念哦！我天哪，现在同学没有任何一个知道这是什么东西耶，哇哭了！没有经历到扭蛋的那个，今天是走一个怀旧风。啊，我今天好想要在下播时间找到那是什么黄色坦克。哦，黄色坦克都找不到。宝可梦数码暴龙哦，数码暴龙好像有，数码宝贝，还有爆丸，以前会丢，然后就丢到啪打开这样子，欸、很酷哎、欸，白痴哦，超酷的，小时候觉得有爆丸的根本就是神，超帅。我有，是一颗球。对啊。我有。啊，在哪？在台中。哦很酷哎、欸！有机会被丢掉了。不行哦，等一下。小小颗的那种。对啊。我不确定，但应该长得差不多。我以前有赢过一张超强的那个豆片。真的。它是那个雪拉比，它超强。我好喜欢玩豆片。我超强的哎、欸。然后盖到满月这样子。好酷哦！以前会玩这东西，现在只会要不要玩豆片，只会鸟你啊！现在没有豆片可以玩，那整哎、欸，我豆片都去哪了、啊？我记得我没有丢掉啊，可是都不知道去哪了。就是有一个铝片，然后它会印那种什么？对，我拿两个零钱来当示范，就是它像那种小铁片，然后怎么录都怎么拍到啊？这样子。然后就这样撞，然后如果有这样撞，它是有一个盘子撞的形状，所以它会高一点点，它边缘是高起来的，所以它会这样子这样盖上去。哎呦，等一下，会这样盖着，然后就要就是这样压它，然后看它如果是被压弹起来翻面的话，这个就是我的了，这样子。太好玩。哈？超好玩的，昂阿彪好像不是，昂阿彪是纸片，它是用这样子从下往上，从上往下打的，它不是平的这样咚咚咚咚咚的。而且我那时候是有很多那种小杂货店在卖昂阿彪，但是我都没有买，它上面也会有一些宝可梦图案的、啊，可是还好。扁扁啦，扁扁啊，扁扁是什么？这个不是你们阿公阿嬷的玩具了吗？还不是勒，我们童年也是好吗？我们那时候就没有智慧型手机的童年，大部分都长得差不多、啊、也没有那么发达，发达不是发达，没有手机，豆片就是小铁片，然后有什么飞天糖，飞天糖也很猛，我记得就是他们自己做的那个鸭的形状，因为雪蛤蜊很扁，鸭嘴很扁，然后压不起来，你感觉就是会压空，就是像这样，然后就这样子，然后这片完全没有动到，这样手机不会，已经很多伤痕该换了，不没没关系，童年战斗陀螺灯我也超多的，啊，我不懂，再多两三个，童年是塑胶，铁片太有钱了，时代不一样。我也不知道我哪来的，就有同学给我一点，然后就开始玩，就开始有了，就有一大堆了。雪蛤蜊真的很猛，没有人想去撞雪蛤蜊，雪蛤蜊真是。那时候好像听说他在卡通里面是一个很传说型的一个小生物，然后就很强这样子，然后，可是他在豆片里面也很强，我直接相信这豆片有灵魂。我想一下，我以前专用飞天糖去压别人。
可是都没有一些很常见的角色，像什么小火龙啊什么，小火龙是这个的吗？的小火龙啊什么的都没有。弹珠超人我不知道。这个陀螺有，哈，我有玩过。这是什么？我不知道，应该哦，不是，我不是玩弹珠，但就是一个人形，然后他肚子可以放一颗球，好像有这个印象啊。然后把它压出去，好像有这个印象哦。我忘记是不是那个人，我没有玩过，可能有看过有人玩过。我有玩，我什么都玩过。而且我不怕豆片被就是人家引走一堆，然后就再也不还了，因为我们每天都会见面，是安亲班的同学。好好，小孩子的天真无邪。好好，不要再发明手机。卖什么一只6万多块的手机？开什么玩笑？6万多买到一个800度近视的眼睛。6万多可以买电脑了，好不好？我想一下，战斗陀螺。我妈妈跟爸爸以前也很爱玩，就是跟我一起玩，然后还会选角。他那时候双子座，水瓶座超好听的，水瓶座撞到会有个叮，很清纯的声音。然后其他就是非常冰冰冰冰冰那种很短、那种很尖锐的声音。可是水瓶座是它的造型还是周围材质不太一样，它是一个很清脆的叮的声音，超好听的。那双子座的底盘很低，所以如果可是它很弱，你撞到几次就没了。那有一个什么黑紫色的一款很重的东西，好像是什么大 boss 吧，然后那个超难打的。欸，那时候我们有三个不同的发射器，然后爸好像生日的时候，爸爸还是妈妈还是更不是生日的时候，然后就送我就买那个底盘，战斗陀螺的底盘，因为如果在平地射，然后两个陀螺就越跑越远，然后就再也碰不到了，所以就买那个底盘，塑胶底盘，好怀念哦。然后那个发射器有暗的还是？就是这样抽嘛，有一个是宽袋子比较宽的，有一个是那种细细的，那长度也不一样。那他们就很讲究，说哪个会比较转速比较高之类的。然后之前摩羯座很烂，摩羯座在哪里都是个边缘又很烂的东西，还是属好像是，别忘记了。我第一个是太阳座，太阳星还是太阳座？太阳，我忘了。然后是一个火焰，有火焰的。战斗陀螺，那我忘记是在哪里买的，还是然后我们的学校小学的合作社有卖战斗陀螺，可是老师只准一天我们带10块钱，因为他不喜欢我们在就是福利社把福利社当做一个有就是买到玩具的地方这样子。然后，两个老师，他是全校最凶的最好的老师，每一个学长姐还有那个老师都这样讲。老师真的很凶，但是他是最好的老师，我感觉到，因为他其实没有骂过我几次，他真的是个很好的老师。战斗陀螺还有太阳座，现在战斗陀螺有代沟咯，应该不是座啦，应该是太阳还是什么星的，我忘了。然后他们底盘有那个不同的那个啊齿轮还是什么，我都觉得很酷欸。银牙猎虎、肩甲战龟，这我倒不知道，我没有看。战斗陀螺有动画吗？我不知道。我是喜欢玩啊，那些还在我家欸，我的天哪！可是那个底盘不见了，感觉可以再来怀念你玩一下。有哦，酷哦，我真的不知道欸。战斗陀螺，可是最近好像是我的年代跟现在年代好像又差了一截。对，现在的战斗陀螺变就是很花俏，这样就是像就这样啊，就是长得不太一样，没有不是一个很常规的配置，就是中间是个圆形的小螺丝钉这样子，然后旁边是怎样讲？现在好像长得不太一样，就是中间可能是个一大坨的徽章啊，还是怎样的，就是超级炫炮这样子，过度炫炮。有啦。是吃下去的那种，还是没有？不要吃水晶宝宝，开玩笑。
什么意思？你们在气什么？不用气啦，哟。对啊，打一下太阳。不用赌气啊，等一下，为什么是这个太阳？对，这个。我以前长这样，我第一个张图长这样。现在这样怎么转一转还会喷砖？哈哈哈哈哈！白痴的。这个超漂亮，它中间的这个图腾超漂亮的。我小时候超会画这种魔法阵啊、图腾那些东西，是从这个时候开始的。然后还有金，就那时候还有这个什么黄色、金色的太阳神，这太奇葩了。还有那种黑色的，那时候就是最恐怖的那种，这是什么鬼啦？一个黑紫色还是黑金色的东西，然后很沉很重，根本就装不走。好像是这个吧，这个超重超大的。おやすみなさい。他叫什么啊？黑骑士哦，好像是他。他超沉重的。然后这是那时候我觉得最潮的了，我就是在这个时代以前的人。这个。然后双子那时候好像就长这样吧，就是这样扁扁的，还看不出来扁扁的。好，等一下，好，没有看起来扁扁的双子座。摩羯座，我忘记他特性是什么了，中规中矩吧，紫色的，我记得是紫色，好像能这样吧？哈？我最喜欢是太阳，太阳是我第一个，然后也是最中意的，它中间那个太阳很漂亮。我找不到他是什么，我真的需要爸爸的支援。他到底叫什么？明月表示跟不到这个话题，他跟得到啊，他也有一些复古玩具啊。餐。哦，一定要想，那是什么、啊？你。什么餐？对。转，那个很好玩的。我都会抓着他。好恶心啊！那么咕一这样子吗？很可爱。你自己做的吗？它是一根竹筷子，然后上面绑就是外面那个松香，然后中间上面涂一点点松香，这样一圈，然后是用绒的、用滴的、用粘的这样子。对，然后上下绑那种凸起来的结，然后一根绳子，然后绑一根竹筒，然后就可以歪的。我也想参加张头比赛，我的头都已经不知道秀到哪里去了，就是那种生锈的秀到哪里去了。在台东啊，在一个铁盒子里面，我只要有发射器跟那个那什么底盘，我就可以下次找给你们看。如果还在的话，如果他在我房间的话就还在，在地下室就是可能没了。噔噔，这样。你说那个短那个可以扯的那个，那、啊、你会吹吗？好吧。我也做过那个鼻笛。不是，它是有点像武器吧。哼。就是一根竹子，然后你用一个东西，一个小笔，然后它就飞出去这样子。我很想做这种东西，但好像不是因为原住民的东西。你在休息吗？明天要直播啊。
买现代装的陀螺会喷妆哎，这个喷妆好像是不太好的那边的喷妆哈。以前还会喷火花的铁环零件，好酷哦！那真的很像动画哎，就是那种它的那个图的那个标榜上面的那个那什么广告图，就是广告图啊，就上面还会喷火花这样，然后看那个动画里面的那个在我头上拼拼拼，然后都会喷些火血之类的。不然今晚包尾杀什么意思？现在因为各种法规都不能用，是在眼泪哈，不能用什么意思？你说那个火光的那个零件不能用了吗？火光特效，对，真的有火光，干嘛进？是会怎样？小孩子会失明是不是？喷妆的感觉像是对仗时扣血的意思哦，原来如此，喷到胖就没了是不是？最后阵亡。那时候印象最深刻，只记得那个双子座特别设计，就是它很低，那可以撞底下，撞那个底下还有一个凸起来的那个，撞不过上面的铁环，就撞下面的那个那什么塑胶盘这样子。好啊，念排名了。第十名是暗红，第九名是许阿北，第八名是阿福，第七名是幻影战士，第六名是变成新鲜柠檬，第五名是 QK 男子，第四名是哈柳，第三名是令 MJ， 第二名是庆，第一名是知法犯法。灯供别人下盘，对，没有错。嗨，星野人，谢谢追踪。喷火花铁环是在铁环上插容易起火的凸起物，撞多了要换。哦，哦，应该是有这样，但是我不确定。就是战斗陀螺是应该是会分零件卖。就是如果很专业在玩的这种东西，它会不会就是比如说铁环磨损了，还是底下底座啊上面螺丝啊怎样干嘛的什么磨损了，会不会有零件单个卖这样子？知法犯法，这样胖子无罪啦，什么意思？怎样胖子无罪啦？没有说有罪啊，谁说有罪的？明天来玩傻熊吗？什么意思？熊妹明天要来 是？你跟熊妹可以问她要不要来啊？哦，明天傻熊直播，哇！可是她应该没有这么，她应该比较早直播吧？就是梗念排名的时候粉丝名字哦，知法犯法。应该会有人特别卖沙肉，但官方不会卖这种哦，懂？跟我同时间，哇，那真的是不太可能，还是他要跟我一起直播也是可以啊？那你们真的是会，你们就可以专，你就随便开一个人直播，然后你就看就好了。三点。现在有电子之后会加转速，现在的玩具怎么越来越复杂了？是不是？好啦，我要下班了，各位，我要去吃我一点宵夜。大家晚安，明天直播见，拜拜，Yasmi，晚安。